都说了我不想来。好了，来了就开心点，抽一下试试，万一中奖了呢？一看就是骗人的。你不试试怎么知道？切，怎么可能中？你看，幸运的一天开始了，那小熊他就交给你了。干嘛？我不想拍。我们去坐摩天轮吧。你不会是怕了吧？哎，算了算了。摩天轮有什么好怕的？好了好了，有我在呢。每当流星划破天际，入海里翻涟漪，让我在夜空中能找到你。茫茫人海中寻觅的意义。谢啦，小凯。小游我今天很开心，万圣节快乐哦。可不可以留下谜底，别逃避别哭泣，让我在那个终点等着你。流星落入海底的秘密化成了你的记忆。或许只有这样，我才能名正言顺地陪着你吧。